台语今年长，愈讲愈认真。大家好，边。大家好，我小杰。最近立法院一直拢在讨论国会混权的争议。这争议咧讨论的时阵伫咧立法院外口就做侪人聚集伫遐。你也有到现场的你就会知影有做侪卡车顶悬就当做一个舞台，做侪人就去顶悬用咧大声讲伫遐咧讲出家己的看法到底是啥。你也注意看去的人可能是高中生、大学生，当然嘛有社会人士啦。你就当看到讲年岁愈来愈细的人，伊慢慢开始会当伫咧公开场合发表出家己对这个事件无共意见，所以大家对这款的代志嘛是爱有一寡引出去鼓励。其中有一段影片就真受人讨论，伊是由台语的家庭团体叫做牵囡仔的手行台语的路，伊抛出来一段影片，是一个9岁囡仔，伊就去你台顶发表家己意见，伊就向大家呼吁讲咱应该加向囡仔讲台语，嘛使甲大家共同去传承台湾的母语安尼。这真正足够的呢，咱就想看卖咱伫咧9岁的时阵，你创啥？人已经会使徛伫咧台顶发表家己的意见，组织家己的想法安尼。所以咱先来看一下，这个影片到底是生做安怎？大家看了这个影片了后，你可能有反对这个囡仔无共的意见，也毋过这个囡仔伊嘛有家己的立场，所以我感觉最重要就是讲，这个囡仔伫台顶，伊讲出伊的看法，毋管伊这个意见佮想法是毋是大人家，也毋过伊就是讲出来。毋过这嘛难免会引起一寡反对的声音啊，就有人讲这囡仔遮尔细汉，伊敢会去受到爸母的洗脑，也是讲有人会讲，家个遮细汉囡仔讲台语实在是无采时间，佫有人就伫咧遐调讲讲一寡讨论较臭酸的词汇，亲像当红落啦、鸡麟落啦，还是讲气泡草，去讲要去考这个囡仔，伊嘛毋想看卖，就是讲这个年岁囡仔会使用台语讲的物件，可能已经比一寡讲家己足够讲台语的人佫较济啊。所以咱来用咱细汉的时阵来对比，像我我伫咧国小的时阵我伫咧一个台语演讲比赛，我就讲我迄个时阵可能是5年啊，还是6年啊。我伫台顶咧讲我的演讲主题的时阵，我甲演讲主题讲出来，我有3分钟的时间拢伫咧我背前3句伫遐转来转去，因为我常迄个时阵讲袂出啥物物件，迄个时阵校长是评审，伊就去你顶悬甲我救落来。你家己咧？其实我细汉时阵学校嘛有迄款啥物台语朗读啦、台语演讲的比赛，毋过我就是较惊就台，我嘛是毋敢去你讲，我连去参加的勇气都无。我是一直到20岁才勉强家己是要试看卖，才去你台顶讲话安尼。这个影片佫有另外一个足重要的所在，这个囡仔伊上台，甲这个物件讲出来，像咱囡仔细汉的时阵，为一个你一句话、一段话，你若是听伊用台语讲一段话，你可能头一个反应是讲，你也要讲台语。也毋过对学台语的囡仔来讲，伊嘛是需要做这个鼓励。你会当去你台顶讲出家己的看法，这是培养一个囡仔自细汉大汉独立思考的最重要的代志。其实就是讲这段影片，这个囡仔咱要肯定的毋那是伊会晓讲台这件代志，搁较想要肯定的是伊上台，敢去发表家己的看法，组织家己的思想这件代志。你也当作你会晓讲台语的囡仔，你较有啥物优势？像咱华视有做台语戏剧，你也当作你会晓讲台语，囡仔你会晓讲台语，你可能就当去演戏。你是会晓讲台语有时阵伫咧学一寡台湾的文化的，还是讲文学的时阵嘛是较有优势安尼。是啊。而且我即马教球嘛有足侪客户，可能教到60岁、70岁、80岁。我老诶。有哦，不是年岁遮大诶。我若用台语教球我是毋是都搁加较侪客户，因就是要互我教。所以讲唱歌比赛。其实嘛咪比赛就是一个活动，会使报名去你唱歌。迄时阵我国小2年就是有一个活动，会使报名去你唱歌。规个活动就跟我一个国小的囡仔尔。哎呦！迄时阵我就唱迄个我上爱，迄时阵我上爱迄条歌就是迄个《问天》。毋是我问天。毋是。问天。问天。我问天我嘛足爱唱的。迄时阵规个活动跟我一个囡仔，而且迄时阵唱台语嘛足少。我落台了后，就足侪人想要来甲我开讲的。可惜我是社恐，我跟你讲。就是人缘较好啦，所以为家庭教育开始，学校的教育开始，囡仔爱学的物件是，甲你想要表达的物件讲出来。有的人即摆上台，可能看了镜头，伊开始软骹，这都有淡薄仔拍算去啊。是。所以你学语言的时阵，主要就是表达你的看法，对你交通有路用，这才是上重要的代志。后会这个时间继续收看台语，等，拜拜。